想象成你唯一一个要唱给他听的人。刚刚那个女朋友是假的，对，底下坐的才是真女朋友。女朋友们都在哪儿呢？能唱吗？你想听什么歌？哎，是他们要听什么歌？你挑一首最能表达你心意的歌唱给他们。我帮他挑吧，我觉得我挑那个，我挑一首那个，你会唱《简单爱》吗？周杰伦。对对对对，会会会。我来来来，唱给他们听，粉丝们听好了啊，黄景瑜要唱歌了啊。你唱 ，Kibo 老师跟。我起高了有点。我想就这样牵着你的手不放开，爱能不能够永远单纯没有伤害？词儿对吗？对对对。好，你靠着我的肩膀，你在我胸口睡着，像这样每当又唱着歌一直走。好，谢谢。假设你结婚的时候你要求婚，你会用什么样的方式？有没有想过？我就发着光来求婚啊！发着光来求婚，怎么样？我还没具体想过应该怎么去求婚，但是我会找一个对那个人最适合的、最能打动他的方式吧。最后呢，带来这首歌是，是我。真的是希望我自己能不忘初心，能够一直向着光亮那方。鸟儿发出清脆的一声，近几百米之外的小小飞虫，飞行的梦。一起唱好不好？鲸鱼在水底前行，翻越出一道彩虹，一道海的山林。一起来。你是新的树木，是现在小小山丘，是一条清澈奇怪河流。你是不知名的花草，还是一块顽固石头？向着光亮的方，变得不一样，不同寻常。想要模样，不只是理想，是逆风的力量。我向着光亮的方，变得不一样，不同寻常。便想要模样，不只是理想，是活着的方向。向着光亮的方，变得不一样，学着坚强。变想要模样，不只是理想，是逆风的力量。我向着光亮的方，变得不一样，不同寻常。只是理想，是活着的方向。便想要模样，不只是理想，是活着的方向。